星期一对吧？星期一我们学的这个的宣布啊，对，对，那是在中国打喷嚏的时候说100岁吗？在蒙古国说什么？我们没有说什么啊。在美国的话是 bless you 对吧？嗯对，是我们也是 bless you。啊，我们是说我们没有不说什么的，我们是如果说有人打喷嚏，他觉得是有人在骂他，有人在很远的地方说他，啊，对对，对，哦，蒙古也是这样在吗？不是这样，在日本是也这样的。啊、日本文化也是这样的，嗯，如果你打喷嚏的说话，在日本一个地方一个人就骂你还是说话，你这样的。对对对，说你不好对吧？说你坏话。哎，我想到一首歌耶，如果你打了个喷嚏，一定是我在想你。哦，是歌吗？啊，对对对，